什么？你看盆米？哎呀，大精神，盆米我结婚，俺想吃盆米嘛。哎呀，你这啥盆干的？被追伤是为了我被丈人，为了吃盆米根本无法吃，那到啥子都给。哎呀，你这该打该不就拿出来了？放心吧，大不了他这俩狗子。哎呀，这个生怕的。拿刀都干嘛？咋那么个脾气呢？这凤爪面好吃吧？太好吃了，你比生活都甜。是吧？我都不想走了。不想走你这儿等着。朋友们，想吃凤爪面的，来我直播间等着。不见不散。